哈喽，各位朋友大家好，今天呢我们来分享一块紫罗兰的手镯，板料从原石到成品的一个魅力蜕变。这块板料呢中水是非常老的，釉质也是非常的细腻，紫色晶莹浓艳，几乎右眼是看不到任何的瑕疵和裂纹的。那么像这种品质的料子，它起货效果会是怎样的，我们一起来期待。根据客人的一个要求呢，我们就做成一个58圈口的圆条。那我们现在的话就期待起货的一个效果。现在呢我们来看一下手镯的一个起货效果。经过抛光打磨后，这料子的话远远超出了我们的一个预想。手镯的一个起货是非常的冰韵，紫色晶莹浓艳，像这么好看的镯子，看了是不是少女心都动了？那么大家感觉这条镯子的起货怎么样呢？咱们可以一起交流。